来看一个中年男人在美国唯一的快乐。24小时开的，离我家特别近，开车只要3分钟就到了。我的咖啡到了，菜已经到了啊，汉堡，2块牛排，准备开腾。先吃汉堡，生菜、洋葱一定要夹进去哦。现在来吃这个蘑菇，接下来来吃牛排，先放点这个酱啊。还有最后2块，吃完回家。